大家好，周末了，我又安排好吃的。今天我准备了烤肉，然后我又买了一些鲜肠，刚好包裹今天到。现在我打开看一下。我买了4盒，就是不同口味的。这个烤肠都是鲜肠吗？它味道不一样，这个是芝士薏米，你看，然后这个是什么？这个黑胡椒了，黑胡椒。这个是盐味的，这个青红酸椒了。那它这里有啥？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不懂啊。这是洗碗布，他送了一个洗碗布。那给我吧。这个等一下就直接拿来烤了，就是我们有一个烤盘嘛，就是那个以前那个叫什么盘锅，煮火锅那个锅拿来煮。然后我现在把那个猪肉那些腌制一下，牛肉、五花肉、洋葱、蒜、生姜。这牛肉切薄片啊。牛肉切的有点厚，会不会太厚？差不多吧，刀工就这样了。我把这个猪肉皮去掉。猪肉皮不能烤的吗？有一次我们做烤肉嘛，然后加肉皮，然后很多朋友说肉皮去掉更好吃。腌制的时候我加点洋葱。牛肉里加一些生姜，这酱油、盐、鸡精，这个是烧烤什么粉？这个什么？烧烤粉嘛。烧烤粉，这个是特意买的。我本来要买那个烤肉酱的，然后结果超市里面没看到。这个好像有点辣，微辣，微辣。微辣，各加一些。牛肉里加点油，五花肉里加一点那个红烧酱油，它这个颜色比较深。现在给它拌均匀。肉味道调好了，然后腌制1个小时。生菜，我是觉得做这个烤肉应该是比较花时间的，所以我现在有时间先烤一下。油不用加点吗？它这个油会炸出来嘛，跟我们那个炒菜一样的，油脂会出来。你现在有时间把那个鲜肠就是划几刀嘛，然后在这烤会比较入味。这烤肠看起来不错，跟以前吃的火腿肠的不一样。好了。真爽！我想把这些全部烤好了，然后叫他们来吃饭，就不用等。五花肉烤的差不多，我就给它放旁边，它旁边比较不烫。好
好香啊，要流口水了。西红柿，我是想了烤肉比较腻嘛，比较油，然后西红柿搭配一点。那个烤肉差不多了，我们准备吃饭了，然后等一下就边烤边吃。这个烧烤料再加一点。